真係好好，我哋可以係為災民去禱告。不單止禱告，教會咧已經喺金錢嘅支持咧，已經係即係我哋做咗第一步啦。所以請大家繼續為此禱告，都留心災民嘅需要。昨日咧就有機會咧同爸爸就去行下街，早上。咁見到咧，周圍嘅人咧開始係除咗口罩，咁我發覺我體驗咧，望每個人個樣咧都好靚嘅喎，每個都好靚嘅。以前咧，梗係有啲分別，靚冇咁靚，而家見真逐個逐個望咧都靚嘅。今日翻嚟望咧，都望到好多啊，真係好靚，係咪？逐個逐個望。希望咧，疫情咧係更加穩定嘅時候，情況更加改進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全面嘅係可以有團契嘅生活，有相交嘅生活。喺上個月嘅主章崇拜當中咧，就係我同大家係思想詩篇104篇，就將104篇同創世記嘅第一章做一個對照。創世記嘅第一章就係講到就係話喺創世以先，大地係混沌嘅水，神就從混沌去創造秩序。神話有就有，而且係十分嘅好。所以喺創世記嘅1章31節咁講，神看一切所做的，看啊，都非常好。十分的好。同樣詩人在詩篇104篇是認同創世記1章的講法，是認定神所看見的事物是好的，是認定是跟神的眼光去看周圍所創造的事物。當然詩人他又講到他知道的，他是見到世界仍然有混亂、苦難和邪惡，但是他仍然看见，他仍然看见神所创造的美好。诗人就邀请我们一起去看世界，经历神和世界的美善。虽然诗人是见到周围有不好的地方，不过诗人他说我见到一切美好的，我要继续的赞美神。所以诗人就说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耶和華我的神啊，你為至大。講完一段的經文以後，我就鼓勵你們要同神一樣，用神的眼光看大自然的創造，看一切所做的都非常好。所以希望你們能夠可以愛大自然世界，多些跑去大自然的當中，打開你的心扉，向呢位造物主去唱赞美嘅诗歌，同万物结连，同神去结连。讲完道之后，我亦同大家讲，我哋呢啲传道人讲完之后咧，要做噶嘛，系咪啊？要言听行从。所以今日同你哋交功课啊，我咧做咗啦，我就约咗我神学院嘅一位老师杜锦本博士，去到馬鞍山的山腰去行下。他很喜歡行山的，杜博士他說行山呢可以整理思緒，可以能夠心曠神怡，親近大自然，親近神。跟住我又約了是陸倫全牧師、梁明才牧師，就去行一行。跟住咧，我今日咧今早啊，我就話提過馬牧師嘅，我話約阿 Winnie 同埋 Karen 啊，我遲啲咧逐個邀約。尋日有位執事咧，聽完我分享之後咧，喂，曹牧師啊，我哋幾個執事咧，我哋都要一齊去行山。所以尋日我喺出邊話好啊，所以弟兄姊妹們都希望你哋能夠一齊多跑向大自然。不單止有飲茶傾偈，係咪啊？可以去大自然傾偈，面向造物主，打開心扉，這個對我哋嘅靈魂係有益嘅。我哋同心禱告。
亲爱主，多谢你俾我哋众弟兄姊妹们，我哋可以用我哋歌声去赞美你。我哋同心嘅祷告，一阵我哋会虔守主餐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哋喺呢段嘅时间，我哋众弟兄姊妹们都渴慕你嘅话语。求你俾我哋能够听得见，俾我哋睇得见，俾我哋能够相信。在我们的听到，在我们整个的崇拜，在我们的主餐的当中，我们经历你的同在，我们看见你的真实，我们爱你，我们赞美你。我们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字求，阿们。请听我读出是约伯记十二章第七节。你问走兽，走兽必指教你，你问空中的飞鸟，飞鸟必告诉你；或者你与地说话，地必指教你；海中的鱼也必向你说明。在这一切当中，有谁不知道这是耶和华的手造成的呢？凡动物的生命和人类的气息都在他手中。约伯记三十八章三十九节开始。你能为母狮找取猎物，使少壮的狮子饱足吗？那时他们在洞中蹲伏，在隐密处埋伏。谁能为乌鸦预备食物呢？那时乌鸦之初哀求神，一无食物，飞来飞去。三十九章第一节。你知道岩石间的野山羊几时生产吗？你能观察母鹿下小鹿吗？你能数算它们怀胎的月数吗？你知道它们几时生产吗？它们屈身生下幼儿就解除了阵痛，其子渐渐肥壮，在荒野长大，它们出去不再归回。第五节，谁放野鹿自由？谁解开快鹿的绳索？我使旷野作他的住处，使炎地当他的居所。他嘲笑城内的圈羊，不听讲牲口的喝声。诸山是他漫游的草场，他寻找各样青绿的东西。约伯记是智慧文学，智慧文学就讲到智慧是神给我们的礼物，凡去追寻神，去跟从神的人就得到智慧。另外智慧文学很喜欢用创造啊、大自然成为他们思想讨论的重要的材料。所以智慧文学咧系会讲到留心大自然嘅世界，从松树到牛七草，从人到蚂蚁，甚至海兽、海怪呢个嘅力威亚探都包括埋嘅。所以除咗圣经之外，神系会透过大自然向我哋说话。俾智慧嗰啲心灵单纯嘅人。今日我哋就睇智慧文学嘅约伯记。嗱，刚才所读嘅约伯记嘅十二章，我哋睇见其实约伯咧系喺颓丧嘅当中，嗰时候佢系好孤独、好贫穷、系好痛苦，佢濒临死亡嘅边缘，佢嘅朋友嚟探佢。讲了很多的理论去解释他的苦难，但是约伯是不接受，约伯亦不赞成呢他太太的结论，就是说这个世界是残酷的地方，为什么要信神啊？约伯对 他的朋友就说，你们不明白神的道路，如果你们是想知道是怎样的话呢，你哋就同動物去傾偈，同植物去傾偈，同雀仔去傾偈。所以約伯記第七章約伯就話：
你问走兽，走兽必指教你；你问空中的飞鸟，飞鸟必告诉你；或者你与地说话，地必指教你。同走兽说话，同大地同埋植物说话，同飞鸟说话，谂下系咪好傻啊？啫吓，同只雀仔倾偈，点可能啊？同走兽倾偈。嗱，喺上个月咧，除咗讲诗篇一百零四篇咧，我哋都系有讲到一位先生叫 Olson， 叫奥尔森先生。他跟大自然有感情的故事，他在故事当中，我们都看到他跟动物是怎样去观察，在当中去发问，在当中去聊天。他讲到一次的露营的经验，在一个月圆的晚上，他晚上在那里宿在一个露营，就在好像他自己的形象底下，就望着那些的树叶，咁就聽到咧沙沙聲，咁見到一隻類似老鼠嘅老鼠咧，就喺個帳篷下的爬爬爬爬上去，又爬唔到又跣落嚟，爬爬爬爬上去又跣落嚟，後屘爬到上去，爬咗上去又落翻嚟，落翻嚟又爬上去，哇！佢好似好享受咁樣。最後咧，佢技術咧係好熟練，佢咧就係咧滑落嚟嘅時候咧，好似流雪滑雪咁樣。哇！覆住畫得係好開心，好興奮。Olson 先生佢話：月光會讓動物同埋人暫時忘記生活嗰種嘅嚴峻、嚴苛、艱難，可以生活得好啲。如果人啊可以捨棄佢嘅一啲嘅東西，好似親愛嘅老鼠咁樣，每個月一次，每年一次。是在大地的表面滑下来的话，或者是对他的灵魂是有好处的。你们记不记得这个故事呢？我希望你们记得，因此你们多些动力是去亲近大自然。是的，去到大自然呢，是可以让我们忘记我们繁琐的事物，心旷神怡，生活得会好些。如果我哋能夠抌低一啲嘅事情，能夠可以喺大自然嘅美景當中喺大地滑落嚟嘅話，呢個係對我哋嘅靈性有幫助。呢個就係Olson先生，佢去到大地，去到見到動物，觀察動物，同動物向動物發問傾偈嘅結果，同大地説話。在約伯記的十二章第八節，或者你與地說話。嗱，而家地嘅希伯來文咧係可以解釋為咧植物或者灌木，但係將佢同第七節嚟平衡比較咧，第七節係講到動物嘛、走獸嘛，咁所以咧亦可以解釋為大地或者大地嘅一切。無論如何，我哋可以話係大地或者係大地。嘅一切或者植物，所以当我哋咁理解嘅时候，我哋系要同大地可以向佢发问，同佢倾偈，因为大地嘅植物对我哋嚟讲，对人嚟讲系好重要嘅。植物系地球嘅肺部，佢吸取碳，吸取我哋所发出嚟嘅二氧化碳，佢会放出氧气。如果地球是没有三万亿棵树，我们已经死了。我们需要很多很多的植物。植物是给我们呼吸的氧气，给我们生果，给我们谷物，给我们食物。所以约伯就说，问一下植物吧，他们会教你的。因為大自然是一個錯綜複雜的支持的系統，不同的植物是互相的支持，是幫助對方去成長。在土著的農業就有一個著名的耕種方法，叫做三姊妹的耕種方法。
就姐姐就是这个的玉米的种子，玉米就种子生得很快，生出来呢个茎是粗壮和直，但是根呢就比较浅，但它很直，它可以对住阳光。跟住呢豆就会成长的，豆就是妹妹啦，跟住就成长，它就喜欢攀爬，因为豆出来的芽它的枝是要攣下攣下上去的，那需要翘在姐姐的身边能够得到支持。但这样又那些豆的叶又不会落在地上，又不会被害虫昆虫 去侵蚀，又不会被泥土是去影响到它成长。因为这样缘故，玉米就帮豆去兴旺，豆就会回礼，豆是将那些氮气氮 nitrogen 固定在土壤当中，如果没有氮的话，玉米又不能够长得高大，也不能够结出充实的穗子。最后就是南瓜，南瓜就是玉米和豆的小妹妹，南瓜就是遍满嚟呢度打环去生长的，南瓜就是享受呢个豆提供的氮，又自己又生出好大的叶子嚟遮阴，遮住个土地，以致土地的水分不会流失，三姊妹就可以享用嗰啲水分。而南瓜叶有少少刺，亦是防止嗰啲嘅害虫嚟呢度系觅食玉米同埋豆。土著是怎樣的呢？他們是將這三種植物是撈在一起去種的，就不會分門別類排排整整齊齊種，不行的。這三姊妹種在一起就成為一種天然的力量，一種震攝的力量，避免昆蟲的攻擊。三姊妹就用一種非凡的方式是互相的支持，是一起成長，亦幫助我哋人類成長喎，因為三姊妹提供嘅營養係好豐富噶。玉米係有碳水化合物，有澱粉，豆有蛋白質，南瓜係俾人類有維生素同埋呢個礦物質。所以約伯就話：同植物傾偈啦。同植物傾偈，你會睇到佢哋互相嘅依賴、互相嘅合作，彼此成為彼此對方嘅美麗嘅禮物。呢個就係植物嘅智慧咯，彼此一齊要成長，人都係一樣嘅啫，要一齊嘅成長，唔能夠分門別類嘅。仲有其實咧，人同植物都不能够分类的，是要翘在一起成长的。唯有这样我们就能够成长，是不是？我们在城镇家看到这些植物的时候，我们当然啦，我们当然休戚与共，翘在一起成长，不能够分得开的。哦，当然还有一个的智慧，哦，他们成长不单只是互相合作，不能够是唯威威的，是雖然黐埋一齊啫，仲要知道走埋一齊，仲有一個咩？有個神，係需要創造主嘅供應。依個就係同植物傾，同植物傾偈，同大地傾偈。你喺嗰度心曠神怡，你聽到神嘅心意同埋説話。跟住同雀仔傾偈，喺約伯記嘅十二章第七節。咁样提到，佢话你问空中嘅飞鸟，飞鸟必告诉你。问下飞鸟啦。耶稣基督亦咁讲，我叫我哋睇下雀仔。所以耶稣基督话：你们看那天上嘅飞鸟，也不种，也不收，也不积蓄在仓里。你们嘅天父尚且养活他。你们不比飞鸟贵重得多吗？我们看飞鸟的时候，飞鸟是自由。耶稣基督说这些飞鸟是自由，他们是没有忧愁。所以耶稣基督劝告人
睇下飛鳥啦，你哋要知道，不要為明天憂慮。嗱，不要為明天憂慮，不要憂慮，唔係命令啊，而係一個新嘅睇見，係常常睇見神喺我生命嘅眷佑。嗱，飛鳥係細小，係不被看重，但係你睇到神都會餵養佢哋，會眷佑佢哋。咁仲有你再睇清楚啲，呢啲飛鳥咧，佢哋唔係懶惰過，佢哋做工過，佢哋會揾食嘅喎。不過佢哋揾咗食，佢哋唔係要製造好多嘅食物，佢哋唔係要積存好多嘅食物，擁有好多嘅食物。佢哋係冇擔憂，佢哋係冇貪心，佢哋就係揾到食物食咗之後就停，唔會囤積太多嘅。呢種就表明飛鳥對創造主嗰種嘅信任同埋依賴。呢啲非常依賴創造主嘅雀仔會提醒我哋，提醒你哋，冇錯，要勤力做工，照顧我哋嘅家人，我哋有我哋基本嘅需要。但係努力嘅時候啊，唔好諗住係自己嘅努力，係集中喺自己嘅努力，集中喺自己嘅能力，話我能夠搞掂一切。要知道一個基本嘅事實，我哋一切嘅努力都係端乎於神嘅供應。所以耶穌基督就叫我哋睇下飛鳥啦。講完睇下飛鳥嘅時候，佢意思就話，大家唔好為生命去憂慮，憂慮吃什麼、喝什麼，或者身體憂慮要穿什麼。佢跟住講咩啊？佢話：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，這些東西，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。即意思就話，只要你同我睇到就是神那種的信實，你就只管去先求神的國和神的義，跟住就是衣食住行就為次要，跟住又會怎樣？跟住神必供應，神必供應，並且供應的是什麼？是加給你們了。所以當我們很多憂慮的時候，我們需要彼此傾偈，一齊禱告。有啲時候，你都可以去到個地方，望住個大自然，望住花草樹木，望住雀仔，喺嗰度祈禱，喺嗰度明白神嘅心，喺嗰度經歷神。嗱，除咗十二章嘅飛鳥，喺約伯記三十八章咧，講到烏鴉喎，四十一節，三十八章四十一節。誰能為烏鴉預備食物呢？那時烏鴉之初哀求神，因無食物飛來飛去。烏鴉經常出現在聖經當中的，你想起烏鴉，沒想起兇兆，它是烏鴉，很得人害怕。不是烏鴉呢，你看看聖經，洪水過後挪亞就派隻烏鴉，是不是去找耕地。當先知以利亞肚餓的時候，神就差遣烏鴉是給食物以利亞。還有詩篇是講到神是關心那些烏鴉，還有在路加福音耶穌基督講雀仔的時候，他是講烏鴉。神就邀請約伯就看看烏鴉啦，不過未看烏鴉以前咧，佢話不如看下放眼世界，看下我點樣對每樣嘅生物嗰種嘅關心。所以未講烏鴉之前，就喺三十八章三十九節，神就同約伯講：你睇知唔知道啊？喺母獅啊，係會肚餓噶。跟住咧，佢又再講話：你知唔知道咧？啲野山羊咧幾時生產噶？去睇下啦，咁樣跟住又講話，你哋有冇跟住只野驢咧，係去走啊？佢係會穿過山區嘅草場，食嗰啲青綠之物。講完呢扎之後，佢就講烏鴉。
他说哪个为乌鸦的孩子提供食物，当小乌鸦肚饿的时候，受苦的时候，他的反应真的好像约伯受苦一样的。他会在巢当中是做什么？他是向神呼求啊，他向神求助啊，他向神祷告啊。乌鸦，小乌鸦用他沙哑的声音是表明就是说他需要神，需要做物主的供应。而神就说我会供应，我会关心，因为我是奠定这个世界的根基的位置。在这个世界的开始，每一样的东西，从那个在落去旷野那一滴的雨水，从这些的野山羊能够行路的第一步，我都知道了，我会在乎，我会关心，我是站在这个世界美丽美善同埋痛苦的中间，我是关心每一个的生物，我是关心你们，我是关心乌鸦，我是关心你们。所以在约伯记，你见不到约伯的诗歌讲到为什么苦难会发生的，不讲的，他只是讲到神在每时每刻都会眷顾我们，都会站在我们那里看着我们，听我们好像小乌鸦那种呼求的声音，祈祷的声音。 Nicholas Woodstorff， 他是耶鲁大学荣休的教授，教哲学又教神学，是当今是世界级 的哲学家，是做分析哲学的，他会处理苦罪的问题，神是否存在的问题，他是很前卫和是很当代的一位哲学家，再将这些课题重新去思考。他25岁的儿子在意外就丧生，他就写一本很特别的书，因为他是一个哲学家，不会写这些书的，不过他写了一本这样的书，就讲到他的哀伤，讲到他的怨恨。他说我找不到解释，我不知道怎样做，我只能够面对这个最深的痛苦。我相信这位全能的父神是那位创造大地的那位，我相信耶稣基督的复活，但我又知道我的儿子他最旺盛最精彩的时间，就是他的生命是被夺去。我不能够将这些生命的碎片黏埋，我是非常的失落，我不知道神为什么不看着我的儿子，我不知道为什么神要我受伤，我不能够明白。这个就是这位出色的哲学家 Woodstorff 的感受，他的理性不能够解释他心灵当中的为什么，他表达出唯有哀伤哀悼的心灵，在哀悼当中他有盼望，在哀悼当中他有盼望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就是透过神的恩典哀悼，去哀悼，去哀悼，叫他能够继续保持这个问题，继续去发问，不是除掉这个问题。当他哀悼的时候，他就去找神，去接驳神，因此能够忍受那些不能够忍受的痛苦。他走到神的面前，是去哀悼，去求怜悯，去好像一只小乌鸦那样，在神的面前用沙哑的声音去呼求，去祈祷。原来人在哀伤的当中是有力量的，在哀伤的当中，人的自满是被打破，人知道唯有神是他的力量，人是需要那个能够超越死亡的爱的权能，需要这位的神。所以胡教授
去用佢沙哑嘅声音，好似乌鸦嘅声音，祈求神嘅恩惠，祈求嗰个超越死亡嘅爱围绕住佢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去到大自然是对我们灵魂有益的。当你哀悼的时候，你找你的朋友啦，找你的牧者啦，一起祈祷。但是这时候他们不在的时候，你都可以跑去大自然那里，在那里倾心吐意，好像乌鸦之初那样，用你沙哑的声音向神哀求，祈求祂的喂养，祈求祂的恩惠，记得这样做，千万不要不做。很多时候当我们哀伤的时候，我们不会找神的，我们忘记找神。试一下吧，当你哀悼的时候，哀伤的时候，你会找神，在那里祈求神的恩惠和神的喂养。所以圣经这样讲咯，是圣经讲的咯，刚才你们看过的咯，你回去再看约伯记咯。圣经说跟动物聊天，跟大地和植物聊天，跟雀仔聊天，跟他们聊天，向他们发问，他们会指明的。所以我们了解大自然，玉米和豆，豆和南瓜，植物和人，人和人，人和神之间的联系的重要性。所以当我们说我们成浸家学习去关爱这个大自然，关爱万物，是面对这个的气候转变的可怕，为我们的下一代找持续的生活方式的时候，我们当然要关注大自然。大自然是什么？神看一切的都是美好的，并且我们当中什么？跟他们聊天，听他们的智慧。神透过大自然会向我们说话，所以我们可以多一起去大自然，我们在那里聊天，我们一起去观望动物的动作，细听雀仔的声音。他们不是蠢的，他们会给我们生命的智慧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让我们多些一起迈向大自然。与此同时，我们仍然生活在这个大地，在这个社会，继续大家努力坚持美善，不要以恶报恶，要支持灰心的人，关心苦难的人，尊重所有的人，爱主，侍奉主，传福音，细看这个世界。愿耶稣基督的恩惠与你们同在，愿那个能够胜过死亡的爱常常围住你们。阿们。